很多年以前，那时候香港 TVB 真的是美女帅哥众多，港姐也非常的魅力，李嘉欣、张曼玉、邱淑贞、朱玲玲每一个都很美，美的各有特色，只要一眼就让人印象深刻。现在的港姐真的是一年不如一年，名字基本没听过，虽然也长得挺好看的，但是却千篇一律，让人记不住。现在内地剧越来越丰富，仙侠剧、玄幻剧、战争片、警匪片也是拍摄的相当有经验了。据说黄宗泽也将会把精力集中在内地市场，也将会参演杨紫的古装玄幻大剧《长相思》。这部剧之前已经为大家介绍过了，剧情还是很有意思的，女主是杨紫，男主是张晚意和王安宇。个人还挺看好香柳这个角色的，就细化那种腹黑但是又因为爱情而改变的男人，可惜最后女主是跟别人好的。可是我觉得黄宗泽最有魅力的是在电视剧中，特别是2020年播出的《战毒》这部剧，由周秀娜、吴卓羲、黄宗泽共同出演，相当的好看，特别是黄宗泽和周秀娜的感情，看得我是又紧张又兴奋。黄宗泽在剧中是一个卧底，但是他却和的一个毒枭的女人好了，我觉得先是故意接近，最后产生了真的感情，结局就是黄宗泽孤单的一个人。周秀娜在剧中死了，就算不死也逃不过法律的制裁，但是就是觉得可惜，眼看就要好了，结果女主却死了。黄宗泽加入到《长相思》这部剧中，有可能不是一个很重要的角色，但是也算是为在内地发展试水。这种仙侠装扮的古装剧，还不知道黄宗泽的造型会怎么样，有点好奇哟。黄宗泽的演技不用质疑，肯定是得到大家的认可。杨紫的演技我们也是有目共睹的，这部剧的演员在演技上看起来都非常的不错，真的很期待这部剧最终呈现的效果是怎样，大家期待吗？